Hello， 各位爱变质的朋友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爱质的频道，我是爱芙琳。春夏一定要有一个草编包，才有度假的感觉。今天爱芙琳跟大家分享的是一款用拉菲草勾制而成的圆形草编包。拉菲草这种天然的植物素材，总能带来春夏与海岛的气息。赶快勾制它，来预约度假时的惬意心境吧。拉菲草是一种猫草吗？看着也是挺好吃的呢。在线材，艾芙琳选择了棉拉菲草，配件部分使用到了一对D型扣、25公分的拉链、120公分的皮绳，还有龙虾扣一对。工具上使用到了3.0的钩针、缝针、记号扣以及剪刀。最后的成品尺寸是直径20，包包的深度大概有4公分。而市售的拉菲草有很多种，艾芙琳这次买了3种。左右两边的拉菲草，它摸起来的触感比较像纸。如果想要成品比较坚硬，可以选择这两种，不过钩织时会比较费力。而中间这一款，店家说它的名称是棉拉菲草。如果你是新手的话，艾芙琳建议中间这一款比较划算好钩，它钩织出来的成品也会稍微柔软一些。不过每个人追求的感觉不一样，大家可以依照你的需求去选择材质。这次的作品，艾芙琳是选择中间这一款棉拉菲草来完成。第一圈环起钩织14个中长针，手指头绕线之后，带出线来先数一针。接着我钩织一个短针，当作是一个未完成的中长针，也作为中长针的起立针，这是第一针。接着钩织剩下的13个中长针，我会在这一个完整的中长针上放上记号扣。第一圈结束，我会在这里引拔，让第一针短针变成一个完整的中长针。14个针目结束，拉紧中间的线圈，接着我引拔在做记号的地方。这是我在中长针的圈钩时常用到的一种无痕引拔的方式，当然你也可以用两锁针代替这个短针，最后引拔在这个两锁针上。第二圈先钩织四个锁针，这四个锁针当中前三个锁针是长针的起立针，我在第三个锁针上放上记号扣，以辨别它是第一针的长针。接着我要在每个针目上钩织一个长针加一个锁针，这四锁针就相当于一个长针加一个锁针。接着我们在剩下来的13个针目上依序钩织一个长针加一个锁针。钩织时可以将起始的线头包起来，以防脱落。第二圈结束，引拔在做记号扣的地方，也就是三锁针所构成的长针上。第三圈，一个锁针作为短针的起立针，这个起立针不算针数。接着在同一个针目里钩织一个短针，我在第一个短针上放上记号扣，以方便我辨别它是第一针。接着遇到上一圈的锁针空间里钩织两个短针，而在长针上则钩织一个短针，如此循环钩织完成这一圈。这一圈一共完成42个短针。第三圈结束，引拔在第一个短针上，第四圈用三锁针作为长针的起立针，接着在下一个针目再钩织一个长针。我仍然在第一个针目上，也就是三锁针所构成的长针上放上记号扣，
接着钩织两个锁针，再跳过一个针目，再从下一个针目里循环钩织中括号的内容，直到完成这一圈。第四圈结束，你拔在这个三锁针上。第二圈跟第四圈让这个包包的中心有一点镂空的效果。而第五圈，一个起立针之后开始钩织短针，类似第三圈，我在每个长针上都钩织一个短针，而在锁针空间里钩织三个短针，这一圈一共完成70个短针。第五圈结束，引拔在第一个短针上。第六圈翻转织片，先钩织两个锁针，我们先将它视为一个中长针。接着我要钩织中长针的人字纹，钩织方法是先挂线，在这个中长针上钩织一个未完成的中长针，接着再挂线，在下一个针目上钩织一个未完成的中长针。最后引拔所有线圈，完成一个中长针的人字纹。在人字纹的结构中，左边这里是一个中长针，而下一个人字纹第一个未完成的中长针就会钩织在这里。而第二个未完成的中长针则在下一个针目上。最后引拔所有线圈，完成第二个人字纹。我在第一个人字纹上先放上记号扣，接着我们依照刚刚的方式在每个针目上钩织人字纹，这一圈不会做针数上的变动，所以一共会完成70个人字纹。而这个时候我们所面对的是织物的反面，因为艾芙琳觉得这个人字纹的背面更有凸起的效果，所以我翻面钩织，将这个凸起的效果做在织物的正面。而最后一个人字纹，钩织第一个未完成的中长针之后，因为它的下一个针目又回到了第一针，所以我们就跳过它，直接引拔所有的线圈，完成最后一个人字纹。而这一圈的头尾引拔，我们先将线头放置在靠近我们的这一面，接着钩针离开线圈，从前方插入第一个针目，挂回线圈后拉出，完成头尾的引拔。接着我们又将织物翻回正面，钩织第七圈。第七圈用三锁针作为长针的起立针，同一个针目里再加一针长针。我习惯在头尾引拔的地方多做一个记号扣，接着在接下来的四个针目上，每一个针目都钩织一个长针。
我们如此重复中括号里的内容，就是一个长针的加针，再四个长针，如此循环钩织14次，完成这一圈。这一圈一共完成84个长针。第七圈结束，引拔在第一个针目上，也就是三所针所构成的长针。第八圈，先钩织一个三所针的长针起立针，接着同一个针目里再钩织一个长针。我一样在第一个针目上放上记号扣，接着中间跳过三个针目，从下一个针目里钩织两个长针，一个锁针加两个长针，完成一个扇形花样。我们依照中括号里的内容，就是跳过三个针目，从下一个针目里钩织扇形花样，直到完成这一圈。这一圈一共会完成21个扇形花样，而这一圈的头尾会在第一个扇形花样的中间。第八圈勾完20个完整的扇形花样时，记得在第一个针目上补上两个长针及一个锁针，让第一个扇形花样变完整。最后再引拔在这个起立针上，完成第八圈。第九圈是扇形花样的延伸，先钩织三所针作为长针，接着钩织外钩长针的并针，就是将扇形花样相邻的这两个长针做外钩长针的并针。先挑起相邻的右方针目，外钩一个未完成的长针，再挑起相邻的左方针目，外钩一个未完成长针。最后再合并钩织，完成外钩长针的并针。接着在扇形花样的中间这里，中间的两个长针上各钩一个长针，而锁针空间里钩织两个长针。如此循环勾完这一圈，这一圈一样会有21个花样，而这一圈的头尾也是落在花样的中间。这一圈结束，引拔在三所针上。而第十圈，我要钩织短针，钩织时要钩织在背面这些横向的线圈上，这样织物的正面就会有一条引拔针的效果。我们先钩织一个起立针，这个起立针不算针数，接着挑起后方的横向线圈，开始钩织短针。第一个针目比较难辨别，
我在第一个短针上放上记号扣，接着第二个针目会是上一圈的这个并针针目，在第二针我会做一个短针的加针，也就是这个针目里我会钩织两个短针。而在接下来的三个针目，每个针目上钩织一个短针，都是钩织在后方的线圈。我们依照中括号里的钩织顺序，循环钩织完成这一圈。第十圈结束，引拔在第一个短针上。第十一圈，两个锁针作为中长针。接着翻面，在这一圈，我也要勾跟第六圈一样的人字纹，勾织的方式跟第六圈一样。在这一圈会完成126个人字纹。最后一个人字纹的钩织方式也是跟第六圈一样，在最后一个针目上的中长针上钩织中长针之后，引拔在第一个针目，钩针离开线圈，先将线头置于前方，从前方穿进第一个针目，再拉回线圈，完成引拔。第十二圈将织物翻回正面，在这一圈我要钩织一圈长针，一样是三锁针作为一个长针的起立针，接着同一个针目里再加一针长针。而在接下来的五个针目上，依序各钩织一个长针，我们依照中括号循环钩完这一圈，一共完成147个长针。第十二圈结束，引拔在三锁针上。到第十二圈，我们算是完成包包的正面了。而接下来的两圈，我在每个针目上都钩织一个中长针，这两圈不做针数上的变动，完成包包的侧边。第一针的中长针是两锁针所构成，而头尾的引拔也是引拔在这个两锁针上。如果你想让这个包包厚一点，那么你可以多钩一圈中长针。第十四圈结束，可以断线。断线之后处理线头，用缝针将线头穿进第二个完整的中长针，接着再穿回线头的底部。最后在背面打结藏好线头，这样就处理好线头了。这是包包的一面织片，我们再以同样的方式重复钩织第一圈到第十四圈，
完成包包的另一面，但第14圈完成之后先不断线，我们先在线圈上放上记号扣以防脱落，接着我要先将拉链缝上去。我准备的是一条25公分的拉链，我要像这样将拉链缝在第二片的边缘。我取一段拉菲草，将它拆成细一点的线，用它将拉链缝到第二片的织片上。这个缝线的长度大概可以是拉链的三倍。我们先将缝线的一头固定在起始位置，起始位置是在刚刚做记号扣的地方。接着顺着边缘往右将拉链缝制上去，记得缝合拉链的时候，中间的金属部分要距离包包的边缘大概 0.3 公分，这样拉链在开合的时候才不会卡到边缘。我们只要平顺的将这个拉链缝合上去就可以。这个拉链大概占据了边缘54个针目，或多或少都没关系。接着我们取下记号扣，我要继续在剩下的93个针目上各勾一个中长针，一样是两个锁针作为中长针的起立针，接着依序在每个针目上勾制一个中长针，直到遇到拉链的另外一头。这一圈其实就是预留给拉链的宽度，遇到拉链的另一端时就可以拔断线，留长线做缝合。所留的线段大概可以是这个底部的两倍。我们可以先在第一片织片上放上记号扣，这个记号扣所间隔的针目也是54个针目，以方便我们更好的将第一个织片缝合在第二个织片的拉链另一侧。我们先将第一个织片缝合在拉链的另一侧，而织物的边缘距离中心的金属部分也是 0.3 公分。缝合的时候尽量将针目对应好，这样子拉链的两边才不会歪斜，可以利用记号扣协助我们对应好两边的针目。在拉链的头尾尽量固定住，以免拉链在开合的时候它会不稳。缝合完拉链之后，接着用钩织时所留下的线段将两个织片完全的缝合。让这个圆形的草编包包身就完成啦。接着我会为它加上包带，我在地形扣上面来回钩织两行短针行，短针的个数可以依照地形扣的大小，我的这个地形扣内径是2公分，而我钩织了6个短针。我钩织了2个地形扣之后，接着我们引拔断线，留长线将它缝合在包身的两侧，缝合的位置大概是包包的上半部的侧边，可以用卷线缝的方式来回缝合两遍，以更好的固定这个地形扣。所有的缝合结束时都可以在背面打个结并藏好线头。最后再为它加上你喜欢的包带，我选择的是一条牛皮绳，这样这个具有度假风的圆形草编包就完成啦。带着它去度假吧。这一集就分享到这边，感谢您的收看，喜欢的朋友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一期见咯，拜拜。